过来，我说让你焊下边，你怎么不焊下边，老是焊上面？下边我怕焊不了。那我看你正常缝不是焊了吗？你缝大你害怕是吧？对。我跟你说哈，你不要害怕，因为为什么我说你不要害怕？你得先克服你的心理的一个障碍。你老是担心它缝大了，我是不是送上丝送不上丝啊，或者是容易坠流啊？你老是担心这个，但是你越担心，你越不敢焊，你下边越掌握不了。你得突破这个心理障碍，要勇于的去尝试。你不尝试，你怎么知道你焊不了？是不是？本身你现在已经学了一段时间了，本身你正常缝你下边都能焊了，就是3个多毫米的缝，属于正常缝，你能焊。稍微大1毫米你就不敢焊，你没去尝试，不代表你焊不了，知道吧？当然，缝大一点，确实它得需要送丝的量要大一些。我跟你说什么方法？其实这个方法我也跟你说了，但是你还是不敢焊。我再跟你说一下哈，你在焊下边的时候哈，一定要什么2侧多停一下。咱们不是送丝慢吗？是不是？当你送丝慢的时候，你的电弧就要多停，你不要慌着光往前走。你越送丝慢，你就要着急往前走，那越容易坠流，知道吧？所以说要多停。怎么多停啊？你在2侧多停。好比咱这个缝，它不是咱这个焊道，它是2侧，是不是？它是带破口的，有破口的根部。你在2侧的话，你摆到这侧来的话，停一下，然后是好，把焊丝送过来，送到位，多送点丝。送完丝了，然后你焊丝能跟着走是最好。再摆到这侧来，再停，再送丝，这样来操作。就是说，你摆到一侧，需要等你焊丝到位就位。送丝跟不上的话，你就别往前走，就摆到一侧就停，千万不要在中间停。你所担心的坠流的现象，是因为你电弧在中间停的原因，明白吧？所以说不要在中间停，在2侧停，这是一个能控制它防止它坠流的一个方法。也就是说，你送丝跟不上，咱要用电弧来停顿，来等着焊丝到位。这个道理能明白吧？哎，所以说别恐惧，不要恐惧那些事，你越恐惧，你越不敢去尝试，越不敢尝试越坏事，是不是？哎，你看这个方法来哈，本身你送丝能送，你不是说一点送不动，你能送丝，你要一点送不动，你正常缝你怎么焊的挺好了？是道理吧？说明你送丝还是没有什么问题，只是说你送丝肯定是慢，肯定是还慢。当然你快了更好，快的话，你送丝快的话，你2侧就不需要多停了，就是因为你送丝没那么快，但是不代表你送不上，所以说在2侧稍微停一下，行吧？这是焊下边的一个方法啊。所以说你得消除恐惧，然后你就记住我说的话。刘老师说了，我摆到这一侧得多停，然后等着焊丝就位，把焊丝送到位，哎，补上肉了，把焊丝烧融化，那个地方融合了，然后起来肉了，好，再摆这侧来，好，再送丝，再焊丝，再接着送，别在中间停就行，行吧？哎，然后送丝你也会送，这个送丝我就不需要再给你多说了，行吧？哎，按照方法来哈，千万不要害怕，你害怕你永远你掌握不了，知道吧？勇于突破自己啊！我一直在跟你说，我这几天我一直在跟你说，焊下边，是不是？当然你正常缝你也是在焊，正常缝你下边是焊了，你焊的没问题，你不能遇到大缝那该焊啊，是吧？听我的，一定要我让你做你就去做，你不要害怕，是吧？你如果不行，我也不让你去焊，我看着是因为你基础已经有基础了，所以说才敢让你焊的。如果你基础不行，我也不让你焊，我还是让你练送丝，明白吧？好嘞，